瑞克越认为里面藏着宝贝，种种迹象表明这辆车肯定有着不可告人的秘密。可令瑞克没想到的是，打开后门后，一个巨大的雪糕桶就出现在眼前。气急败坏的瑞克直接把雪糕桶扔出了1000米远。然而接下来出现的东西让瑞克大呼不妙，后座上竟然躺着一个排气管，吓得瑞克赶紧趴在地上检查车底。结果这一查差点没让瑞克一口气气死过去。原来这辆警车的排气系统全部被人为割断，光是修复这些排气管就需要5000美元。不死心的瑞克想在前排看看能不能捞到一些宝贝，但接下来出现的东西就让瑞克惊呆了。在警车前座底下竟然找到了一瓶蓝色物品，不出意外应该是盗贼留下来的。有小伙伴知道这到底是什么干什么用的吗？接着瑞克来到副驾位置，看着非常凌乱的地面，瑞克一眼就看中一个粉色铁盒，但打开后发现这里面装的竟然是一些带麻制品。再把座椅搬出去后，接下来的东西让瑞克尖叫起来，原来这竟然是一些绿色的小气球，结合前面发现的神秘药丸，难道这群盗贼在做着什么见不得人的事吗？再把一些垃圾清理完后，瑞克在后备箱发现了一把超大钢丝钳，并且里面